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吴宗泽，老吴看好戏哈，今天跟各位聊一个美国的电视剧哈，FBI， 我看了第三季的全部跟第四季的全部哈，那第二季第一季哈，可能第一季可能看的时间太久，我记不起来了，那时候没有做这个感想啊，所以我这个第四季。回头看啊，第四季看完之后，我就想要讲几句话，然后第三季看完之后，更想要讲几句话，所以就录这一集啊。那个 FBI 这个影集哈，我觉得很精彩，就是因为它是每一集是一个案子，就像以前那个 CSI 那个影集一样，而且第四季跟第三季的人物有更换哈。那实际上哈，这个人物的更换，其实 FBI 不是只有一个组，它很多组。所以他今天这个第三季是这个组在办案，那第四季是另外一个组在办案，所以人没有重复，或者有一些是有调动等哈，这个都是很正常的，啊，反正是要办案嘛，啊，但是我觉得这个剧哈，你看起来是吧，觉得说句实在话哈，你看多了之后反而觉得没有劲，为什么呢？因为首先就是他那个剧情哈。变成是一个套公式，一开始就是莫名其妙发生一件事情，它没有 CSI 那样子让你觉得说长一些知识，在 FBI 这个影集里面没有让你长什么知识，它就是利用高科技啊，现在什么追踪什么，这些东西如果说以科幻来讲，它都落伍，啊，都落伍了。那你说用卫星来抓定这个车号，然后那个车子现在在哪个地方，像 FBI 来做这个事情的话，那你不如用警察来做。FBI 是跨州在办案的，所谓联邦嘛，联邦调查局就是它能够跨州，每一州都有自己的法律，所以它不受其他州的限制。可是因为很多人逃到别的州去之后，以前的人不能够去处理他州里的人的事情，在里面不能逮人，你跨州就不能够，要由当地的警方来办案，因此才成立联邦调查局，可以跨州来办案。但是因为联邦调查局的那个很多可能有很多案子也不是让民众非常满意，或者是还有冤假错案吧，所以现在好像联邦调查局的声望没有以前那么样子的高昂啊。那这是我觉得这个影集啊，像比如说炸弹客啊，用炸弹来自杀炸弹或者怎么样，或者是设计什么乃至纵火有爆破啊破坏，这些在这里面离不开这些嘛。再来就是变态心理的人，这个奸杀谋杀暗杀随机杀人等，或者抢劫或者怎么样，这些剧情基本上来讲哈，犯罪学有命，所以因为所有案子都要命案嘛，命案发生不过就是这样嘛，第一个仇杀，第二个那个情杀，第三个财杀啊，第四个意外，第五个这个加工自杀嘛。啊，否则自杀就不算，就不，就是自己对自己嘛。可是有一种叫加工自杀，就是用借助外力，那就是杀人了，啊，就不是自杀了。反正这种就是这些而已嘛。那至于说那个里面好像没有，我看了这么多集哦，竟然没有很深的那个的研究，没有 CSI 那样子抽丝剥茧啊。我觉得这是这个影集里面的缺点。当然这个影集里面也有很多的优点。第一个优点就是它的拍摄。它拍摄的那个用的摄影机哈，不是定制式，也不是用轨道的，而是用人扛着的那种会避震的那种。它运用镜头的时候，它是这样走来走去哈。各位可以看它那个每一个镜头都不是随便的，因为一般来讲它可能镜头放到这边，然后人员在这边讲话或怎么样。那这个 FBI 这个影集不是。那个人是活动的，他是一直在移动，他带着摄影机一直在移动，一下转这边，一下转那边，啊，其实这里面就有很多的技巧在里面。为什么？因为一般的镜头拍摄的时候，灯光是刚好打到这个人身上，让他有侧过光。可是当你这个镜头如果移到那个人的背后侧面的时候，你的光线要怎么打，随时在调整。哎，这个如果说你内行看热闹哈，内行看门道，外行看热闹，如果你稍微有点进入状况的话，你就会知道它不容易拍，
他相当不容易拍，而且他那种随身的摄影机哈，它是一个可以自动平衡的，所以他你不会镜头不会晃动。另外一个就是他演员也有一些技巧，就是他让你觉得说这些人真的在办案，他不会刻意的说这两个人在这前面，然后后面的人模糊，但他可以让这两就是主角这好主要角色了，不是男一或女一号，这不是这样。就是两个人在讲话的时候，可能某一个主要角色会在后面出现，而他是在跟其他人在讲话，仿佛你就真的好像大家都在积极在办案，而且各有各的工作，而他不会说是让你觉得说每一个镜头都很死，传统的镜头是很死的，说这个场景是这两个人讲话，那个场景是那两个人讲话，他不是，他感觉上就是这个镜头就是在这些人里面在活动，比如说。这两个人在交谈，他产生疑问，他有疑问的表情，这个镜头一下带着他的时候，他在听那个某一个人在主管在那边讲解说这个案情的时候，他突然想到一个灵感，那但是镜头是带着他脸上的，然后他马上就讲说，那你有什么意见，你有什么想法，然后他就讲他的想法，那你感觉到这个镜头是非常非常之流畅的。再来就是现在这两个人讲话，然后另外一个主要角色在后面跟另外一个人在讲话，但是那个人讲的什么内容不知道，这两个人讲的话是现在重点要跟观众交代的，可是这个镜头就要离开他们之后，从他的身后离开的，跑到那两个人后面，那两个人在讲话内容，然后那两个人又变成这个镜头的主角，然后他接续他刚才讲的东西，在这一点上面我觉得是很值得借鉴的一些技巧。我想在那个基恩的 Q 吧，好像那个节目里面就有人就当时的摄影师就已经解密说 FBI 里面的应用的技巧是怎么样。但是如果你没有看 FBI 的正片，你不了解他讲了些什么东西。我是先看了那个解说之后，我再来看这个正片之后，我才发现到他不解释，你也可以知道那个镜头的切不是切换，他的镜头的运用像这样镜头一直在移动的这种东西，你要写脚本的时候是很难的。脚本的那个分镜是一个镜一个镜，而这种连续镜的时候是移动，一直在移动，摄影机一直在移动，这个你要写脚本就难了。我刚光是这样移动的时候，就会有这样有的遮光，像这边是暗阴影因为我遮到一部分光，那你就知道他要让这个人脸上没有阴影的时候，他是怎么样打光。就跟着这个镜头的时候，打光是在变化的，反正种种都很精彩。那我刚刚讲过说实际上我其实看这个 FBI 我也有一些疑惑比如说他们在攻坚的时候那些动作我觉得都很值得商榷，因为他很多的动作看起来没有必要那样子做，然后还有一些就是他那样子做可能很容易 被对方射击或怎么样你可以仔细的看，我说内行看门道，你可以仔细的看。另外一个就是，他几乎成为一个定式，所有的演员都要很会跑步。为什么呢？他已经穿了 FBI 的防弹背心了，而且 FBI 那三个字，因为他冬天嘛，他穿那个外面穿夹克，里面穿防弹背心，防弹背心上面有 FBI， 所以要把 FBI 三个字缩小，只在胸前一点点可是你已经穿了 FBI 的衣服出现了，而不是警察 police 或者纽约警察NYP， 那你没有这样的标志的时候你出现，因为这个主要的这个场景还是在讲纽约 New York， 那个歹徒如果他真的犯案的话，他一看到 FBI 的人在他旁边出现，他就会警觉了，下意识他就会警觉，因为他是判案的，可是在 FBI 的人会跟他讲说我跟他讲说谁谁谁你不要动，那个人马上就怎么会不动呢，马上就开始跑嘛，然后那个 警察立刻就掏出枪来，然后追上去，男的女的都很会跑，这个最近几集都是在雪地的，在下雪的状态，很冷那个演员是很辛苦，可是有没有必要那么辛苦呢？假如你今天想要逮捕这个人，你根本不用那么远的距离嘛，你要好几公尺的距离干嘛，你就不声不响就接近他，接近到他探手就可以抓到他的状态，因为他没有防备嘛，所以我觉得这些细节的部分全部都是
我觉得都是瑕疵哈。哎，实际上除此之外还有很多的瑕疵，比如说那个办案的时候有一些的那个主观的意思啊，还有那些表现的样子，比如说第三季里面那个主管，他那个声音跟他那个态度啊，简直就像是一个球队的那个教练一样，发号司令，实际上应该要集思广益，应该是由主管来就现有的状况，我觉得那个可能是导演的风格吧，需要说演员要这样子表现，或者是 FBI 里面真的有人是这样子表现的，所以才会有这样的剧本。但是我仔细看了他那个 cast 里面哈，每一集的编剧都不是同一个人，也就是他是每一集都是有不同人在编写的，所以我但是能够要统一的由那个演员这些演员定，用固定的这个个性来演出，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他的瑕疵哈。因为 FBI 在美国应该是一个很热门的一个影集，但是我看了以后，我觉得除了摄影跟这我刚刚讲的那些优点之外，实际上缺点不是太少啊，因为很多的那个场面好像都可以避免啊。如果说要以打斗或者是以追逐来讲的话，好像不能满足现代人的观众的味蕾啊，应该有更科学、更有趣或更曲折的剧情，可能才能吸引现代人吧。因为道高一尺，魔高一丈，魔天天在增长，那道没有增长的话，那就会让一般的这个希望被保护的老百姓会产生恐惧感。以上，吴宗成哥哥分享，谢谢。